什么声音啊？呵，不要吵我睡觉啦！宝宝睡觉会打呼，是怎么回事啊？是鼻子有问题吗？6个月以下的婴儿，由于他们呼吸道还没有发育完全，包括鼻腔，还有他们的咽喉都比较狭窄而且柔软，因此在呼吸的时候很容易塌陷，造成呼吸气流通过不顺畅，因此很容易发出那种像鼻塞啦，或者是有痰的感觉。那这种呼吸道狭窄的情况呢，在仰卧，就是躺平睡觉的时候，或者是喝奶的时候会更明显。因此在睡觉的时候就会发出像鼻塞或者是打呼的声音，从出生的时候开始就有，而且随着年龄越大渐渐有改善，同时没有其他一些症状的话，基本上6个月以后它会慢慢自动消失。如果6个月以上的小孩还有这种现象，就要请医师检查一下是不是有其他的问题。最常见的是感冒，也就是呼吸道感染造成的鼻塞，或者是鼻子过敏、过敏性鼻炎造成的鼻塞，或者是有腺样体肥大所造成的鼻塞。躺平睡觉的时候，呼吸道本身会有压迫的现象，鼻塞的现象都是在躺平的时候比较明显。改善的方法就是枕头垫高，如果会翻身的小孩可以侧卧，不要平躺，这样就可以改善鼻塞跟打呼的现象。如果单纯只是鼻塞打呼，但是它不会中断睡眠，事实上对健康还不至于有太大的影响。但是严重的，尤其是长期下来，严重到有一种叫做呼吸中断症候群，也就是说，他常常半夜会因为鼻塞、呼吸困难而醒来，或者是被自己的打呼声给吓醒而中断他的睡眠，影响到他的睡眠。这个时候就会影响到他脑部的一个氧气的供应，这时候就必须一定要给予更进一步积极的治疗，来改善他的这个鼻塞打呼的现象。如果他没有其他的感冒症状，也就是都没有发烧，也没有咳嗽，然后也没有从鼻孔流出鼻涕，或者是鼻塞到影响喝奶，表示他单纯是因为呼吸道还没发育完全狭窄所造成的鼻塞打呼，这个都可以再观察，可以不用处理。但是如果有刚刚我讲的其他的症状，就表示他可能是感冒或者是疾病所引起的鼻塞打呼，就必须要给医生看，做检查，给适当的药物治疗。宝宝睡眠很重要，但呼吸道发展完全需要一点时间。爸妈如果听到小 baby 呼噜呼噜的声音，不用太担心，6个月以上就会改善。但如果合并感冒状况，那就要给医生看看比较保险哦。